Hello，今天我们要来聊聊一些超酷的东西，它们就像是你大脑的工具箱。我们要来开箱4种非常强大的认知疗法，它们真的有能力可以彻底改变我们的思考方式。准备好了吗？我们马上开始。在开始之前，我想先请你问问自己，你脑袋里那些想法到底是你的好朋友，还是你的敌人呢？我们都知道，脑袋里总是有个声音在碎碎念，对吧？但你有没有想过，他说的到底是事实，还是在帮我们自己找麻烦？这就是我们今天这些心理学工具要解决的核心问题。好，我们今天的旅程会是这样安排的。首先，我们会先快速回顾一场思维革命，了解一下这些工具到底是怎么来的。接着就是重头戏，我们会一个一个来开箱。这4个超强的工具组分别是驳斥信念、纠正想法、改写剧本，还有做出更好的选择。最后，我们会来聊聊，这么多工具，到底要怎么帮自己挑一个最适合的呢？好，那我们就从第一部分开始吧。思维革命，我们先来看看心理学家是怎么学会往我们脑袋里面看的。你知道吗？在20世纪中期心理学界发生了一场超级大的变革。在1950年代那时候，主流的行为主义，他们只关心看得到的行为。他们觉得脑袋里想什么太玄了，我看不到，所以我不研究。但到了60年代，风向开始变了，认知革命开始了。心理学家们突然意识到，不对啊，我们脑袋里怎么处理资讯，我们的想法、我们的信念，这些内在的东西才是关键啊。就是这场革命，才为我们今天这整个工具箱打下了最重要的基础。好的，重头戏来了，开箱第一个工具组，它叫做驳斥非理性信念，也就是理情行为治疗，简称 REBT。你可以把这个工具想象成什么呢？它就像是你脑袋里的一个法锤，专门用来挑战那个超严格、超爱给你定罪的内心法官。而 EBT 的核心是这个超级精彩的 ABC 理论。你听我说哦 ，A 是发生的事件，比方说你考试考差了 ；C 是你的情绪跟行为结果，你可能觉得超沮丧，什么事都不想做。但关键来了 ，REBT 告诉我们，不是 A 直接造成了 C， 真正的原因是中间的那个 B， 也就是你对这件事的信念。像是你心里想，完蛋了，我真是个失败者。所以你看哦，让你痛苦的不是考试考差这件事本身，而是你怎么想这件事。那要怎么办呢？ REBT 提供了一套超实用的流程，就是接下来的 DEF。首先是 D，Dispute， 也就是驳斥你那个不合理的想法，直接在心里跟他对呛。谁说一次考不好就代表我是失败者？这太夸张了吧。接着是 E，Effect， 建立一个有效的、更理性的新信念。比方说，这次没考好很可惜，但我可以从中学习，下次会更好。最后，你自然就会体验到 F， 全新的、更健康的 New Feelings， 心情就从沮丧转变成有动力去行动。那到底有哪些信念是我们需要特别去挑战的呢？ REBT 帮我们揪出了3大类的元凶，就是这3个必须。你听听看自己中了几个哦。第一，我必须表现得完美，而且要让每一个人都喜欢我。第二，别人必须要公平地对待我。第三，生活必须要很轻松，而且完全照我的剧本走。是不是听起来就很累？这些超绝对、超僵化的想法，就是很多情绪困扰的根源。好了，接着来看我们的第2个工具组，纠正自动化思考，也就是认知治疗，简称 CT。如果说刚刚的 REBT 是挑战法官，那 CT 就有点像是你大脑的防毒软体，专门帮你找出并且修复你思考程式里面的那些小 bug、小故障。CT 的创始人贝克他在研究忧郁症的时候发现了一个很核心的模式，他称之为认知3元。也就是说，忧郁的情绪常常来自于对3个东西的负面看法。第一，对自己觉得我真的一文不值；第二，对整个世界觉得这个世界太不公平了；第三，对未来觉得反正事情永远都不会变好了。你看，这3个想法加在一起，就变成一个很难挣脱的负面漩涡。这些负面的看法常常会用一些认知扭曲的方式偷偷跑出来，它们就是我们思考的陷阱。比方说，全有全无的2分法思考，不是100分就是0分，没有中间值；或是过度类化，一次恋爱失败就觉得我这辈子再也找不到真爱了。
还有很常见的读心术，明明对方没说什么，你却觉得他一定在心里觉得我很笨。再来就是灾难化，一件小事发生，你脑袋就开始演世界末日，这些都是很常见的思考 bug。所以 CT 的目标是什么呢？我觉得超酷的。它的目标就是要让你变成自己思想的侦探，你不要再盲目的相信那些自动跳出来的负面想法了。相反的，你要像个侦探一样去问证据在哪里，有没有其他的可能性？你得去收集客观的证据来检验这些想法到底是不是真的。这是一个跟自己合作、一起办案的过程。好，我们来看第3个工具组，这个也超级有趣，叫做改写你的人生剧本，也就是沟通分析学派，简称 TA。这个工具可以帮助我们去理解我们内心戏的导演到底是谁，还有我们在人际关系中不知不觉到底在扮演哪个角色。它的核心概念是，我们每个人的内心其实都住了3种自我状态，或者说3个人。第一个是父母我，它就像是你爸妈在你脑袋里留下的录音带，储存了很多价值观跟规则，有时候很严厉，有时候也很慈爱。第二个是成人我，它就像个理性的数据处理器，很客观，很会分析现实。最后一个是儿童我，它代表了我们最原始的感觉、情绪和冲动。那这3个人是怎么影响我们沟通的呢？你看如果沟通是互补的，也就是平行的，那通常都很顺利。比方说，我用成人我问你，我的钥匙在哪？你也用成人我回答，在桌上啊，这就没事。但最怕的就是交叉的沟通。比方说，我一样用成人我问，我的钥匙在哪？结果你却用批判的父母我回答，你东西怎么老是乱放？你看，这下沟通就断了，冲突马上就来了。它还有一个超级深刻的概念，叫做人生剧本。这指的是我们在小时候会根据我们从大人那边接收到了各种讯息，不知不觉地为自己写下了一部人生的剧本。然后长大之后，我们就不断地重复地把这个剧本演出来。TA 的终极目标就是要当我们意识到原来我一直在演这出戏，然后他会给你一支笔，让你拿回主导权，去改写这个剧本，做出新的决定。好的，终于来到我们最后一个工具组了，做出更好的选择，也就是现实治疗，简称 RT。这个工具非常直接，非常 powerful， 它的核心理念很简单，就是要把你重新放回你人生的驾驶座上。现实治疗的基础是一个叫做选择理论的东西，它主张我们所有的行为，不管好的坏的，其实都是我们为了满足内心5种基本需求所做出的选择。这5个需求分别是爱与归属、权利与成就、自由、乐趣，还有生存。你想想看，你今天做的每一件事情，是不是都是为了满足其中1种或好几种需求呢？那现实治疗要怎么做呢？它提供了一个非常实用、非常聚焦在行动上的框架，叫做 WDEP 系统。W 问的是 What do you want？ 你到底想要什么？ D 问的是 What are you doing？ 你现在正在做什么来得到你想要的？ E 就是最关键的一步 Evaluation， 你评估一下你现在的做法到底有没有用。最后是 P Make a new plan，如果没用，那就来制定一个新的、更可行的行动计划，是不是非常直接？现实治疗最核心也最震撼的一个精神，就是这个数字100%。这是什么意思？这是指你对自己的行为和思想拥有100%的控制权。你没办法控制过去发生什么事，你也没办法控制别人怎么想、怎么做，但是你永远都可以100%的选择你的下一步要怎么走。这是一种彻底的为自己负责任的态度。好了，我们一口气开箱了4个这么强大的工具，你现在可能会觉得资讯量好大，那我到底该怎么选择适合我自己的工具呢？别担心，我们来做个很实用的比较。我们直接来看这张比较表，一目了然。你看REBT 它的焦点是挑战那些不合理的信念，目标是帮你建立一套更理性的生活哲学。CBT 呢，它的焦点是抓出那些自动冒出来的负面想法，目标是修正这些思考的 bug。
TA 的焦点则是放在我们的人生剧本跟人际互动，目标是让你拿回人生的自主权。最后 RT 它的焦点非常集中在当下的选择，目标是透过更好的选择来满足你内心真正的需求。你可以看看哪个焦点跟目标最贴近你现在遇到的状况。总结来说，今天谈的这整个认知革命，它最大的贡献，其实可以用这句话来概括：心理学从过去只是在解释我们为什么会生病，走向了引导我们如何能够活得更好。这是一个从被动地分析问题到主动地去建构美好生活的巨大转变。所以最后，我想留给你一个问题：听完今天这一切，你会选择哪一个工具来开始打造你想要的人生呢？你的心智工具箱现在已经装备齐全了，选择权就在你自己的手上。